第一次看到7代，你感觉是？原厂预留了很多升级还有加装配件的空间，所以感觉出来雅马哈在配件开发这一块是蛮友善的。第一个大灯护片，大灯护片当然是由之前的整组的大灯变成裸露的鱼眼，就是我们擅长发挥的地方。这一次的仪表造型，我觉得有一点点像之前5代的立体，再多切面。那这一部分呢，仪表覆盖可能会比较好施工，安装很简单，双面教室这样比较好。立体方灯饰盖，它虽然说方向灯上面那个位置算是现在的传统，但我们觉得它在造型上面还可以再多一些强化的部分。很多那个小配件确实有画龙点睛的效果。Skoonie 的短白架做的很利落，超漂亮，黑色的装上去像一体成型放在那边，其实真的不好移。不过我们当然还是找到一个比较好的角度，在不用移 ECU 还有其他大更改的状况下，就可以把短白架装上去。Skoonie 关于7代这台新车的快速介绍，想看跟我感情报，欢迎持续追踪关注。